继续 讲，一切相智的形象110个当中啊，其中那上次呢，我们已经讲完了那个37菩提分，也就是说随顺与身为有的相智之形象。那今天的话呢，就是要讲的随顺与菩萨有相智之形象，还有呢，就是与佛有的那个相智之形象。那随顺与菩萨有的相智形象呢，有34种。然后佛有的相智形象的话，就是为佛有的相智形象的话呢，有39。那本来的话呢，上次呢，就是本来的话就是这次啊，就是打算讲那个，阿赖耶识，还有呢就是莫那识啊，但是我看来没有那么多的时间啊，就是所以呢，今天我们首先就把那个随顺与菩萨有相智的这个形象，34种，还有呢，就是为佛有的39种的这个形象呢，做一个简单的解释。那然后的话，下一堂课呢，我们就特别的讲那个什么，随顺与菩萨有就是相智之形象当中的有一个就是灭尽定，有一个灭尽定啊，那这个呢它比较复杂啊，因为呢这个的话呢就是要什么呢，在这里啊相关庄严论当中的话呢，为什么就是会讲到这个莫那识，还有呢就是阿赖耶识的这个原因呢，也就是说这个在讲随顺与菩萨有的这个相智的这个形象当中呢，它有一个就是也就是说出世间道当中呢，出世间出什么世间道有9种当中啊，就是最后呢那个道的话呢，就叫做什么灭尽，就是灭尽定的话呢，就是3摩地啊。那在讲这个时候啊，因为呢，他要讲到这个什么，就是所断的这个初分的受和想的时候呢，就会讲到在什么样的一个所依的上面。要断出初分的受和想，所以呢，这个时候呢，这个所依的这个心的话呢，就有2种的说法，就是承许阿赖耶识的就是宗派的说法，那不承许阿赖耶识的宗派的这个说法，就是有2种，所以呢。在这里的话，它就会引申出来一个阿赖耶识，还有呢这个什么莫那识的这个解释。所以下一堂课的话呢，我们就特别的讲就是随顺与菩萨有相智形象当中的那个灭尽定，那然后呢再讲这个莫那识，还有呢这个阿赖耶识。因为今天的话呢，这个他就没有办法讲了，就没有时间去讲了。
因为我们就是要讲那个三十菩萨的那个三十四嘛，还有在还要呢就是就是要讲那个三十四种，所以呢就是没有时间去讲那么多的。好，那请大家看到这个讲义收到了吗？收到了。啊，好，那第二的话呢，就是随顺与菩萨有相智之形象。那这个呢，形象可以这个什么相智之形象可以分为三十四种啊。那这个三十四种呢，就是又可以分为把它分为六组来做解释。六组的话呢，就是对治道、变化道、宪法、乐住道、出世道、为佛道。这个对治道呢，就是在讲三解脱美。那变化道呢，也有三种的解脱美。这个解脱美的话呢，这第一种解脱美和也就是说对治道的时候讲的解脱美，还有呢变化道当中讲的解脱美，就是他们的名字是虽然是一样的，但是呢在含义上是有很大的这个差别啊。那宪法的话呢就是今生，乐的话呢就是快乐住道。那在这个地方的话呢，也就是说能够在今生呀享受这个什么善界的这个三摩地的这个快乐，这样的一种道。那出世道的话呢，出世间道它有九种。那为佛道为佛道的话呢有六种，就是六波罗蜜多。好，那首先我们讲第一对治道。那这个对治道的话呢，就是有分为三种啊，就是空解脱美三摩地、五相解脱美三摩地、五愿解脱美三摩地，就是这样三种。那一般来讲的话呢，这三种解脱美呢，就是有共和不共的这样的两种的，就是解脱美的说法。那以共的这样的角度来讲的话呢，就是说在无常等十六形象当中啊，就是源于苦地的四种形象当中的空和无我二者的见的三摩地的话呢，就叫做空解脱美三摩地。那原这个什么道地和灭地的八种形象的三摩地呢，就叫做五相解脱美三摩地。那远于这个苦地的剩下的无常，还有呢苦再加上极地的四种形象，总共呢就是远六个形象的三摩地的话呢，就叫做无愿解脱美三摩地。
那这个呢，用简单来讲的话呢，就是说在四谛上面的十六形象当中啊，通达苦谛的空和无我的见的三摩地的话呢，就叫做空解脱门三摩地。那通达灭地道地上面的八种形象的三摩地呢，就叫做五相解脱门三摩地。那通达无常苦再加上极地的四种形象的三摩地呢，叫做五愿解脱门三摩地。那为什么称之为共呢？就是共三什么三解脱门呢？为什么说共呢？因为啊，就是修无常等四种十六形象的这个修行的方式呢，它就是共中式的这个意乐，所以呢，就是称之为共解脱门，就是共三解脱门。因为就是这样的修行的方式呢，不仅就是中士夫，那然后呢，还有呢上士夫呢，都必须要修行的。所以就是说，这个共的话呢，就是中士和上士都必须要修的这个法，所以呢就叫做共。那以不共的这个角度来讲的话呢，就是诸法呢，他们有体性因果，就是有三种啊。那就是现证诸法的体性真实空的这样的圣智本圣者的本质的话呢，就叫做什么空解脱门。那然后呢，现证诸法就是诸有为法的这个因真实空的圣者本质的话呢，是无相解脱门三摩地。那然后现证啊有为法的这个果真实空的圣者本质的话呢，就是五愿解脱门三摩地。那为什么称之为不共呢？因为就是如此的修习的方式呢，是善事得不共的意乐，所以呢称之为不共解脱门三摩地。那我们这个呢举一个例子的话，比如说就是宝瓶来讲吧。那宝瓶上面呢，它有见不共的就是三种的这个解脱门。首先呢，体性解脱门的话呢，就是说不是体性啊，就是空解脱门的话，就是通达宝瓶五地实有，或者是五真实的我们就这样讲吧，就是通达宝瓶上面的空性的这样的圣者本质的话呢，就是什么空解脱门。那通达这个宝瓶的因的空性的这个圣者本质的话呢，就叫做无相解脱门。那然后宝瓶的这个果，通达宝瓶的果就是的空性的这个圣者智慧的话呢，就是无愿解脱就是无愿解脱门啊。所以说在这里啊，体性因果呢，我们结合一个法的话，比如说就是宝瓶的话，那宝瓶的体性呢，指的就是宝瓶它自身，也就是说宝瓶它自己就是它的体性，它本身呢就是它的体性。那然后因的话呢，宝瓶的这个因素，那直接因、间接因啊等等，有很多的因素嘛。那然后宝瓶的果的话呢，就是宝瓶的后面就是所产生的这些，那就是它的这些果。
好，那在这里啊，这个对治道呢，为什么叫做解脱美呢？因为呢，就是因为呢，修行者他修行这样的一种法门呢，他能够就是什么呢？能够解脱的这样的一种原因呢，就叫做什么？解脱美，也就是说，修这个的法门的话，这个法门呢，就是解脱的一种方法。那最终呢，修这个法可以解脱，就是解脱这个三有，所以叫做解脱美。那然后第二的话呢？就是变化道。那这个变化道呢，可以分为三种。那这个变化道，这个变化的话呢，就是六通当中的什么，就是神变，就是神变神通，它就是一种神变神通啊。那这个呢，可以分为三种，就是色观诸色解脱，无色观色解脱，净解脱。所以呢，这个呢，就是它的总称话呢，又叫做三聚色解脱，就是聚色解脱啊。那然后他们各自的这个体现的话呢，就是要获得这三种的任何的解脱啊，就是变化道的话呢，他的就是首先呢，就是要获得这个什么善戒的这个根本智，就是根本戒律。那然后在这个根本戒律的这个什么基础上呢，就要去进一步的修这个什么神变神通。所以呢，他的不共的真善缘呢，就是根本戒律。那所以呢，依根本戒律于且施，于且施的话呢，就是修行者，修行者，这个修行者的话呢，于且施啊，这个于且施的话呢，不一定是内道，他也有就是外道者，就是不管是外道或者是内道的，就是只要是修行者的话呢，他就叫都叫什么于起师。所以说在这里呢，我们也可以把它理解成行者，就是行者呢与自作色想。自作色想呢，我就是要解释一下不设字啊，就是即即作色想。作色想这个呢，我们可以把它理解成把自己就是观想成什么有色的，有色有形的这样的一种。那然后呢，用自己的拥有的这个三摩地啊，来就是将外在的这些呢，就是什么色，就是外色嘛，这个外色当中呢就是有五境当中的，就是除了这个声音以外的，有剩下的这个四境，也就是说色声色香味，还有什么触就是有这个四个色。那然后这些色呢，它可以把它变好或者是变坏，就是变好的话呢
变成不好看的啊，就是好看的啊，或者是这个小小的这些东西的话呢，就是变成大的，那然后大的东西呢变小的等等这样的，就是有这样的一个什么呢作用的三摩地的话呢，就叫做什么就叫做什么呢，色观色解脱，就是色观色解脱。色观色解脱呢，我们从这里可以看出来，首先这个色的话呢，也就是说修行者他自己就是认为就是有色有形见的一个想，然后用自己的内心拥有的这个三摩地来就是看外在的这些色，让它们变成大大小小，就是各种各样的这样的啊，这样的三摩地的话呢，就是正在能够变化的这个三摩地的话呢，就叫做什么，就是色观色解脱。那然后呢五色观色解脱，首先是色啊观色解脱，然后第二呢五色观色解脱。那五色的话呢就是于起师呢，他依这个根本戒律啊，把自己呢观想成五色，然后呢五行的这样的一种，也就是说让自己的内心或者是内外呢，就是完全排除这个色的想法，就是完全没有这个色的这样的这样的想法，就是把自己观想成这样的一种，就是空荡荡的这样的。然后呢就是依自己的这个内心的就是根本戒律，那然后呢就是外在的这些东西的话就是什么呢，色香味触这些呢，就是什么让他们就是什么呢变化成什么呢，就是大小好坏等等这样的，就是各种各样的。那有这样的一个作用的三摩地的话呢，就叫做什么就是五色观色解脱。那然后第三的话呢，就是静，就是静解脱啊。那静解脱呢，就是静的话呢就是进出的意思啊，进出。那进出什么呢，因为呢在第一个这个解脱门的时候啊，它呢有色的这样的一个就是想，那然后呢第二个这个时候呢就是有无色的这样的想法，就是不管是有色啊无色呢都有一个过患，所以呢它就是依这个三想进出三种的过患，那然后呢把外在的这些所有的色的话呢，就是什么显现为一味，所以这样的一种三摩地的话呢，就叫做净解脱。那这三想还有呢三过患呢，大家就是想要仔细的去了解的话，就是进一步的想要去了解的话请去看那个什么现观总要，在这里呢就是没有把它拷贝出来。那然后呢
这三种变化道的话呢，为什么称之为聚色解脱，就是聚色解脱道呢？因为呢，就是具有就是展示种种的这样变化的作用呢，所以称之为变化道。那其实呢，这三种的话呢，它的最主要的区别呢，就是在于修行者的这个什么观想的一种就是方式啊。就是它的三种这个想的不同呢，所以呢就分为这三种变化道。也就是说已经获得就是根本戒律的，也就是说已经获得这个变化道的这个瑜伽师的话呢，当他自己啊就是把它观想成有色有形的这样的一个情况下呢，在变化的时候，就是变这些色法的时候呢，它的这个什么三摩地呢，就叫做第一个就是色观色解脱。那当他呢把自己啊观想成就是自己认为无色无形什么都没有，就空荡荡的这样的一种想的状态下呢，就是在变化的时候啊，那这个三摩地呢就叫做就是五色观色的这个三摩，就是解脱。那然后呢这个瑜伽师呢就是遮止三种的这个过患，那然后呢将外在的这些色法就是让他们就是呈现为一味的，一味的话呢应该就是全部都是好的，也就是说它显现出来的都是好，就是这样的一种比较悦意的，就是一味的话呢就是一律都是悦意的这样的一个就是什么呢这样的一个东西啊，就是变成这样的一个东西，这个呢就是一味的这个概念。那他的释名的话呢，也就是说为什么这个什么聚色观色之解脱，就是为什么称之为这个，因为呢瑜伽师啊就是将自己呢作为色的想，然后呢观色的解脱，所以呢称之为色观色解脱。那然后瑜伽师的话呢将自己啊观想成这个五色，那然后呢这样的情况下呢就是观色的解脱呢，所以就是五色观色解脱。那圣洁一切色呢显现为近一位的这个解脱呢，就叫做近解脱。好，那第三的话呢就是宪法乐住道。宪法呢就是跟刚才说的一样，就是今生的意思。乐的话呢，这个乐的话呢就是善界所设的什么就是三摩地的这个乐。所以呢安住于善界所设的这个乐受的这些不特伽罗的话呢，他的内心呢相续当中呢就有这个道。那宪法乐住道呢可以分为五种啊，就是就是四种五色界，
四五色当中啊，就是空无边之解脱。其实呢，这个四五色的话呢，它都有各自的这个解脱啊。在这里的话呢，这个解脱的概念的话呢，这个解脱的概念的话呢，就是从各地的这个障碍当中呢，解脱的缘故呢，就叫做解脱。比如说空无边啊，比如说我们先不讲空无边啊，就是初禅吧，四禅当中的这个初禅，那初禅的话呢，初禅的话呢，就是获得初禅根本境律的这个主要障碍的话呢，就是欲界所设的初分的烦恼，所以断除啊这个烦恼的时候呢，就会获得就是初禅的这个境律。那同样的道理啊，四五色当中啊，最前面的话呢就是空无边嘛，那空无边的它的就是什么呢，获得是根本空无边的这个什么解脱的话呢，必须要断除就是第四境律的所设的这些烦恼。那这个断除之后呢，会获得什么空无边的这个解脱。那是无边之解脱。那第三的话呢，就是无所有之解脱。那第四呢，灭尽解脱等五种。那这个呢，它的总称的话呢，就是五非具色解脱。各自的现象的话呢，就是就是体现啊，不是现象。第一的话呢，就是解脱与空无边之等智障的根本无色，是空无边之解脱。那解脱与事无边之等智障的根本无色，那事无边之解脱。解脱于，也就是说远离啊，就是无所有之等智障根本无，就是色的话呢，就是无所有边解脱。第四的话呢，这个又重复了。我看一下啊。
第四应该是油顶的，这个油顶的这个解脱。也就是说，就是非想非非想，非想非非想之解脱。那远离与非想非非想之等质障碍的这个根本五色的话呢，就是非想非非想之解脱。那入灭定之等质的话呢，就是灭尽解脱它的体性。那其实呢，就是前四种的话，就是四根本五色，我们可以把它理解成四根本五色啊。所以呢，四根本五色呢，它是一种，就是各地的，就是五色他们各地的一种果，也就是说这样的一种解脱。因为呢，获得这个根本五色的时候呢，他们就会从就是下下地所设的这个烦恼当中可以解脱，就是已经解脱了，所以呢就叫做解脱。就是比如说初禅的话呢，它也是一种解脱啊，就是一般呢就是一般的这个说法的话呢，它也是一种解脱，因为呢，它是从欲界所设的初分的烦恼当中解脱，所以呢，就叫做解脱啊。就是初禅、第二、第三、第四禅都是解脱，也就是说，就是四根本禁律，还有呢。四根本五色，这些都是解脱。那这五种解脱的话呢，什么？五种解脱呢？为什么就是称之为非色解脱呢？非色解脱，不是啊，称之为。现法乐住道呢，因为呢就是获得此解脱者，就是在此世可以享受上界这三摩地的乐的缘故呢，称之为现法乐住道。那为什么称之为解脱呢？也就是说非具色解脱呢，因为在五色地中从各自的这个等质障碍当中解脱，所以呢叫做五色的这个解脱。那然后净灭解脱呢，就是因为灭出了就是这个什么初分的想和初分的受。初分的想和初分的受的话呢，它指的一般指的就是源于外在的色身香味触的这样的一种享受，叫做什么？就是初分的。那细微的话呢，它当然呢它的相对有细微嘛，
细微的话呢，就是源于内心的心心所的这些享受的话呢，就叫做细微的享受。所以呢，这个所谓的面境解脱呢，它就是从这样的源于外在的色身香味触的这些初分的享受的这个什么呢？影响就是干扰当中啊，解脱出来的缘故呢，就叫做什么面境解脱。所以啊，入定于这个面境解脱的这个菩提伽罗的话呢，就是他的这个三摩地呢，就是完全是就是不动摇的，因为呢，他已经排出了，就是说消除了外在的这些什么粗分的这些享受啊等等这些错乱的这些心的这个干扰。那然后第四，那出世道就是出世间道，出世间道的话呢，又叫做次第等智，那可以分为九种。那九种的话呢，就是属于出世间道之四净律、四五色，还有呢灭尽定，那这些呢就叫做出世道。那为什么在这里啊加上一个属于出世道呢？因为这个四净律啊、四五色这些呢不一定是出世道，因为在世间的，也就是说还没有入道的这些凡夫的相续当中呢，也有四净律啊，还有也有什么可以有就是四五色的这个根本。但是呢，这个灭尽定的话呢，它的所依的菩提伽罗呢，只有圣者啊，没有凡夫啊。那然后第五的话呢，断道，这个断道呢就是有四种，大圣的见道、苦法人、即法人、灭法人、报法人。这个人人人的话呢，它指的就是根本智，怎么说，根本智的话呢有就是无间道吧。根本智呢，见到根本智的话，它可以分为无间道和解脱道嘛。所以在这里的话呢，就是四种断道的话呢，它指的就是源于这个四圣地的五间道，就是见到五间道，它呢就是叫做断道。那为什么称之为断道呢？因为它是正在啊，就是直接对治自己的所断的这样的一种圣道，所以叫做断道。那第六的话呢，为佛有道，那这个呢有十种，十种的话呢就是十等十种波罗蜜多。那然后我们再看一下第三个内容啊，就是于佛有相智形象三十九。那于佛有形象有相智形象有三十九，可以分为七组。那七组呢，它是这样分的，就是以不共的，就是佛的不共的功德的这个角度来分的话。四组就是实力、四无畏、四无解爱解，那十八不共法。那然后以功德的体性所依
还有呢所谓的角度来分的话呢，就是三组，他们依次就是说真如之形，相智之形象，自然之相智之形象，就是为佛之相智之形象，这里呢要加一个相。那他们的事项的话呢，事例呢依次是永不出定美而入定于真如之一切相智。其实呢佛相续当中的定呀都是这样的，它永远不会出定的，都是在一个入定的这样的状况当中嘛。但是呢在这里的话，这三种呢它是从他们的这个什么所缘的角度来分类的，就是真如之形象的话呢，它的所缘呢就是空性。那然后第二呢自然，就是自然之相智的形象呢，就是佛相续当中的这个意识，佛相续当中的这个意识啊，这个意识的话呢，为什么叫做自然呢？它是因为获得佛相续当中的这样的意识的话呢，它自然可以超圣为，就是身为和独觉的所有的这个道功德，所以呢就叫做自然。那然后呢为佛之相智之形象，就是为佛有的，现证如所有尽所有一切法之一切相智。也就是说佛相续当中的通达尽所有，还有呢如所有的这个智慧呢，就叫做就是为佛有相智之形象。好，那在这里呢如所有指的就是空性，尽所有呢就是世俗地，也可以说如所有指的就是圣义地，尽所有呢指的就是圣什么世俗地啊。所以第三佛为佛之相智之形象的话，它指的就是说在一刹那当中啊，就是能够可以现证世俗跟圣义，同时可以现证世俗跟圣义的这样的一种智慧呢，就叫做什么就是为佛之相智之形象。因为这样能够了解的在一刹那当中，可以同时的了解圣俗，就是圣俗两种东西的这样的智慧的话呢，就是佛陀就是唯一在佛陀的相续当中才有啊。
那他是怎么同时就是了解呢？比如说就是在看一个事物的表象的时候，他同时可以看到它的真相，就是实相。那在看什么实相的时候，也可以同时看到这个表象。所以呢，这个就是佛的不共的这个什么智慧啊。好，那我们今天就讲到这里啊。那大家有什么问题啊，可以发问。在前面想，前面想，最知道有三个嘛，像三，听不到。现在声音可以，现在可以。请问现在声音可以？嗯，你说。就会到里面有三个，一个是还有一个无相解脱门，解脱门什么第二？对，无相解脱门和无愿解脱门，这个无相和无愿如果解释的话呢，是怎么解释会比较清楚一点？就听起好像这一个不明白，无相和无愿。无相和无愿吗？对，是的。这个无相、无愿、空呢，这三种的话，它都是从它的所缘的这样的一个角度来区分的。如果所缘的话呢，是这个三摩地的这个所缘呢，它的这个所缘是空，还有呢无我的话，那这个三摩地呢就叫做空解脱门。那他的所缘的话呢，就是灭道的这个八种形象的话呢，就是无相。那然后他的这个所缘无常、苦，还有呢极地的四种这个形象的话，那就是无愿。对，这一个到了，但是为什么叫做无相？如果空那个从空和无我这一个空的解脱门，这可以对应就比较好理解。但是灭道之八形象跟无相它怎么对应呢？还有土地的无常苦之，土地之无常和苦，还有极地的四形象无愿相对应的。我主要是这个问题想不通。这个无愿的话呢，它就是说这个呢，我们还要去看一下那个俱舍论啊，因为这个呢，它就是在俱舍论当中讲到的。无愿呢，一般这个愿的话呢，它指的就是
有违法的四种，就是现象。四种现象的话呢，就是身灭身什么身住灭，还有什么呢？就是有四种形象嘛，是成住坏空的那一个嘛，对吧？嗯，就坏灭。哇，对。那这个呢，就叫做愿。好，这个还是去看一下吧。好吧，好。就是这个愿呢是有违法的四个现象。对对，它只有有违法的。哦。如果不是有违法的话呢，它不会有这个什么愿这个名字。但是呢，在这里啊，还是有一些就是可以讨论的这个问题啊。比如说道地上面的四种形象的话呢，它也是有违法嘛，对不对？那所以呢，我们在辩经的时候都会提出这个问题啊。那如果呢，这个愿的话呢，如果它指的就是有违法的四种形象的话，那具有这个四种形象的叫做愿的话，那为什么把这个道地的四种形象没有列入这个什么无愿解脱门的这个所缘，就是会这样去什么辩论吗？所以在这里啊，现观的时候呢，他没有讲的那么清楚啊。这个为什么叫做无愿？为什么叫做无相？嗯，好的，好。可是啊，我想请问一下，就是最后面这边讲那个与否有相智形象有39个，嗯，那就是分七组，七组的话是一共是就是实力四无畏四无碍解18不共法是36，再加上三种吗？三个就是下面这个真如之相智形象，对对，自然之相智形象跟为否之相智形象，是这样吗？嗯，对。那我想请问一下，就是他讲那个四相是指说例子吗？嗯，对对，例子。那个自然之相自形象的例子是佛圣者相续中的主意识。啊，我们可以把它简称为他的意识吧。嗯，就是佛的意识嘛，佛的那个心。嗯，用白话来讲的话，佛的心呀。嗯。那任何的一个不特伽罗的话呢，就是获得拥有跟佛一样的佛相续当中的那个心一样的话，那就他会自然的超越出什么呢？身为独觉的道功德。所以叫做自然，他是这样解释的。那你们说这些能成立吗？啊，成立不成立啊？这个是又另外的一个问题啊。如果这个理由成立的话呢，我们可以举另外的一个例子啊。比如说就是大圣的
七地啊、八地还有九地、十地的这些菩萨呢，他们的意识也是在这里指的什么啊？就是自然的什么？自然什么？自然之相之形象。嗯，自然之相之形象吗？因为啊，就是拥有这样的意识呢，它自然的会超越身为独觉的一切的道功德，对不对？我们可以说八地以上吧。你们认为呢？那这应该是随顺吧，因为这边是讲与否有。这里他没有说什么随顺啊这样的啊。就是说如果是八九地菩萨的意识。所以我说的是八九地菩萨的意识的话，你们认为啊，你们认为是不是他也是超越这个身为独觉的所有的一切道功德？是超越啊，但是应该不是这里的势力。嗯，那你认为啊，凡是八地以上菩萨的这个他的意识的话呢，一定会超越身为独觉的这个什么道功德吗？感觉上是，可是实际上不知道。如果是的话，还有一个例子啊，可以举出来推翻这个什么。比如说还未断除烦恼障的八地菩萨、九地菩萨、十地菩萨相续当中的意识，你们说他们是超越身为独觉的所有的道功德吗？那就没有。没有了，对不对？嗯，对。所以比较严格的话呢，我们可以举出先行略道罗汉之什么八地菩萨、九地菩萨这些啊，比如说先行身为阿罗汉之大圣的菩萨，对不对？那这样的菩萨的话呢，我们可以说是不管是从方便或者是智慧的角度啊，都已经超越了这个身为和独觉。那然后呢，也可以从不管是就是从什么正功德或者是断功德都已经超越了这个什么身为和独觉嘛。好，那还有什么问题啊？有记得我可以问上一堂课的问题吗？就是随顺声闻有声闻有相似的形象的一些问题。后来那当时他不是讲上堂课您是讲到就是三十七菩提分可以归纳为七组，那第对吧那第六组呢是菩提分，菩提分里面呢里面的菩提分的性相就是自果菩提之因的圣者相续之智嘛。这里的自果是怎么理解的？这个自果自果的话，自果的话就是自己的果啊。自己的果。对啊。
如果这个性相展开来讲，就是自己的果，菩提的因的圣者，他相续心相续的智慧，就是菩提智的性相，可以这样理解。自己的果，菩提之因，那连起来好像我就一下子穿不过来。好，那你等一下。第几组啊？第六组。第六组吗？对，第六组是菩提分性相分类和界限，这个。嗯。他的性相是自果。他的性相的话，自果菩提，对不对？对。自果菩提的话呢，指的就是果菩提吗？知因的话呢，就是菩提因。嗯。对不对？对，那我们可以这样说啊。就是属于菩提因的圣者相续当中的智，属于菩提。对对对对，属于菩提因。比如说我举一个例子啊，身为见到位的身为相续当中的智慧，还有呢就是通达无我的这个智慧啊，还有他相续当中的出离心，这些都是什么自果菩提之因。因为这个通达无我的智慧呢，他不断的去串习的话，最后他还是能够什么呢缠身什么呢菩提，对不对啊？对，就是阿罗汉的果位呢，就是身为的菩提吗？对，我们这个菩提啊，可以分为三种：身为菩提、独觉菩提、大圣菩提，就是三种。那结合身为的时候，这个菩提呢叫做身为的菩提。所以自果菩提呢，就是身为的菩提吗？哦，自果菩提之因就是身为的菩提之因。能够缠身，能够证得身为的因嘛，身为菩提的因。那再比较简单来讲的话呢，能够就是缠身啊，能够升起，能够升身为阿罗汉果的因，不仅是因，而且呢是圣者相续当中的一种因。哦，这一个现在这样讲，我就好像有一个比较通了。这个自果实际上它应该讲对应上声闻的这一个的，好，对，所以啊，阿罗汉，阿罗汉，声闻阿罗汉，对对，就是他的追求嘛，是他的，对对对对，他的那个果位所追求的果。那大圣的话呢，他所追求的果就是无上的菩提嘛，对不对？对对对。所以我们，在读这些现象的时候啊，你们就是要注意的是什么呢？就是最关键的这个现象呢，我们没有办法单独的去做解释，所以想要了解这个现象的内涵的话呢，必须你要举出一个例子，在这个例子上面呢，就是结合这个现象，然后再做就是做分析，那这样的话呢，它的这个什么现象的内涵呢，它就会自然的会跑出来啊。不然的话没有什么没有什么例子啊，就是没有什么例子，没有在什么任何的例子上面呢，你单纯的去解释这个它的现象的话呢，有一些现象真的是没有办法就是解释清楚啊，真的没有办法的。就是刚才那个一样嘛，就是自果它指的是什么，但是这里转不过来啊。你像给一个思路，就是要结合一个例子，另外对对对，一个例子，就是我们在做什么，就是观察或者是研究啊分析的这个法类的时候呢，最关键的就是自己首先呢想出来一个例子，然后在这个例子上面你进一步的去做分析，也就是说它有没有具备
啊，具足这个现象，那个这个现象呢有哪一些条件，对不对？那它有没有具备，就是见的趋向。比如说身为见到的见到位的身为相续当中的这个智慧的话呢，我们跟这个现象结合起来的话，就是自果菩提之一嘛。那自的话呢，指的当然就是这个身为相续当中的智慧嘛。那智慧这个果菩提是什么？就是身为的菩提啊。因的话呢，就是能够升起，能够什么获得这个身为的阿罗汉果的这个因嘛，对不对？所以能够获得阿罗汉果位的这个因呢，就是有反复的这个阶段的因和圣者阶段的这个因，这样的两种。反复阶段的话呢，就是身为的自连道加行道啊，这些都是什么获得身为就是菩提的反复阶段的这个因嘛。那见到以上的话呢，就是圣者的这个因。那上次在这个地方的话，我还要想说明一下，上次好像没有跟大家解释清楚，就是有两三个地方呢，它的这个界限啊，就是大家不要把这个什么讲义里面的这个界限不要改，不要修改。我讲的那个什么界限的话呢，就是那个现象里面的那个界限啊，现象的这个界限，现象里面的界限的话呢，比如说第六组它的界限啊，就是菩提分的这个界限呢，就是如浅，如浅呢，它指的就是说从支连道乃至于佛地，对不对？但是上次我讲的时候啊，那他的这个现象的话界限的话呢，就是从什么见到以上乃至于佛地，就是他的这个现象看来的话呢，就是从见到以上这样嘛，对不对？但是其实呢，就是跟第一组的这个什么界限是一样的。第一组的界限的话呢，也就是说四念住的界限，就是从支连道一直到什么呢，就是佛地嘛。那这个菩提分啊，它的现象当中呢，说是圣者相续之智，那它怎么会啊在这个什么支连道的这个阶段会有这样的圣者相续智呢，就是菩提分呢？所以今天你们也可以问这个问题啊。所以说这个是当然是有的。比如说就是先行身为阿罗汉果的大圣支连道位的菩萨，有没有？声闻见到的菩萨，身为阿罗汉果，就是先行身为阿罗汉果的大圣菩萨。先行的意思呢，就是说他已经获得了身为阿罗汉果的这样的大圣
资粮到位的菩萨。因为有一些行者的话呢，他刚开始的时候啊，他呢就是不会，也就是说没有办法接受这个大圣的这个法，所以呢他是从小圣的身位开始修学，然后呢身位的资粮道加行道，然后一直走，走到身位的阿罗汉，然后最后的话呢他又发起了菩提心，进入了这个大圣的资粮道。你们说有没有这样的菩萨，这样的不特切罗？应该有啊。对啊，所以这样的不特切罗的话呢，大圣的资粮到位的菩萨，他就是圣者，因为他是阿罗汉嘛。对，就是他在有余阿罗汉的时候遇到善知识。对对、哦、就是在有余的阿罗汉的这个阶段的话呢，他就是什么受到了这个什么大圣的善知识的这个什么菩提心啊、悲心啊这些教诲，对不对？对，他就重新就再进入大乘的，对对对啊，资粮道开始。所以啊，就是他在他的这个什么世田当中啊，就是在以前呢所留下来的这个什么慈心，就是慈悲心的这个种子呢，它就是慢慢慢慢慢慢的什么觉醒，对不对啊？所以就发起了这个菩提心，然后进入了大圣。那这样的大圣的菩萨呢，虽然他是大圣的资粮道，但是呢他是阿罗汉，因为他断除了烦恼障嘛，所以呢他既是大圣的资粮到位的菩萨，又是圣者，但他不是身为圣者。所以这样的阿罗汉的话呢，他不是大圣的圣者，对吧？但是不是大圣的圣者，是声闻的圣者。如果是这个有余阿罗汉再去进入大资粮道的话，所以这个地方的例子我们也可以举这样的菩萨，就是大圣资粮到位的菩萨嘛，他相续当中的这个智，那然后同样呢清净力啊，还有清净什么清净根，对不对啊？根和力的话呢，它的界限我们就是看这个它的现象的时候，它的界限的话呢，从什么呢，就是暖胃，对不对？加进到暖胃上。对对啊，暖胃以上嘛。根的话呢，就是暖胃以上。那然后力的话呢，忍胃以上嘛。所以呢，就是它的界限啊如浅，对不对啊？也就是说虽然呢这个现象里面的界限它呢就是有人位以上和暖位以上，但是呢它实际上它的这个界限呢可以最低呢就是资粮道以上。就是刚才讲的，对啊，就是跟刚才的那个例子一样。
就是先行身为阿罗汉，果得大圣加行到位，加行的忍位的菩萨相续当中的菩提心。什么不是菩提心啊？菩提心不是啊，就是菩提心跟菩提心相应的性、精进、念、定、智慧这些嘛。那然后同样呢，就是忍位相续当中的菩提心相应的性、精进、念、定、慧这些心所。好，那还有问题吗？还是有一个问题，就是在第一组里面的性相，第一组练住的性相嘛，它是原属自知所缘境的身受心法四者之一。这里的受和心是心往变心之中的受的心所，是这一个概念吗？啊。就是第一组里面的念住的那个性相，它是原属自知所缘境的身受心法四者之一。这里其中的受和心呢，是不是讲的是心王还有受作为五变心的心所之一的那一个的心所？你说第一组吗？对，第一组念住。就是它是四法随一嘛，身受心法四者随一，那其中的受和心这两个，心是不是心王，受呢是不是五变心之一的受这一个？你再说一下。好，就是第一组里面的念住的性相呢，是原属自知所缘境的身受心法四者随一。就这一段里面的是的身受心法之中的受和心啊，这两个的内容，这个心呢是不是指的是心王，受呢是不是，对啊，受呢是不是指五变形之中的之一的受呢？受就是有三种嘛，不乐受苦乐舍这三种。对对对对，那也是说它是可以这样理解，是作为心所的，就是五变形的心所里面的受，按这样也可以吧，就是五十一心所的第一组里面的那个受。对，五变形的那个第一个。那心呢，就是心，就是心王嘛，对不对？明白了，那就我就想确认一下这一个，我是这样理解，就是不知道理解的对不对。你的理解是对的。可惜了，我请问一下，这个对峙道跟变化道有什么关系？对峙道跟变化道有什么关系啊？
对治道跟变化道啊，变化道的话呢，变化道呢，应该它是属于内外共同的一种道吧。一般来讲的话，但是这个对治道的话呢，它是佛教就是唯一的一种解脱道，就是应该可以说是不共的吧，对不对？那可惜了，这是第二变化道跟第三宪法乐聚乐住道的话，都它里面也说都说它是解脱道，但是本质上这不是解脱吧？它是世间道，是吧？世间呢也有它当下的自己的解脱啊，对不对？它不是究竟的解脱吗？啊，不是啊。解脱不一定是究竟的解脱啊，一般讲的那个解脱的话呢，它有各种各样的说法。所以在这里的这个解脱呢，它是不是说就是我们在讲的从轮回当中的解脱那个解脱啊，不是这样的解脱啊。因为我们在释迷的时候啊，不是释迷啊，就是这些变化到的话呢，他们都是从自己的等质障碍当中解脱出来的一种，就是三摩地嘛，所以叫做解脱啊。啊，你还有什么问题啊？那为什么这个要把这个世间道列为这个随顺与菩萨有相之的这个里面呢？他也有这样的就是之类的道嘛，对不对？因为这个变化道啊，那菩萨他也可以有。其实呢，这110个性相呢都是佛相续当中有的。在这里的话呢，我们在讲的这些啊都是佛相续当中的这个一切相智嘛。因为一切相智的性相呢，它都是一切相智啊，没有什么其他的。我是想知道，就是说为什么这个世间道、变化道跟宪法乐住道，它对究竟解脱，它有就是说有这个必要去修吗？谁呀？就是对变化道跟宪法乐住道，我们。对究竟解脱来说的话，他有必要去修吗？对于究竟解脱来说的话，他必要去修吗？你说对于佛来说的话吗？不是，对我们一般的行者来说呢？一般的行者来说的话，你说的那个一般行者呢，就是如果是
大圣的行者的话，他是必须要修的，因为大圣的行者的话呢，就是要度一切有情嘛，对不对啊？所以呢，他必须要修啊，这个三种道都必须要修的。比如说他需要神通嘛，对不对？那你说为什么大圣行者要寻神通呢？啊，就是为了这个我调伏的对象间有信心是吧？我觉得他这个利益有情的能力会加强，会增强。对啊，就是利他的一个什么呢？顺缘嘛，对不对？